大家好，今天我在离我们家20公里的上湖度假区，今天第3天，算是户外。昨天晚上大风大雨，我这个20帐篷，这个天幕倒了，塌了。不是这个帐篷不好，是它这个草坪啊太软了，就那个地钉啊，它那个松掉了，吓死了。然后我也没办法出来我怕摔倒了就麻烦了，因为毕竟身体非常虚，本身走路也飘来飘去的。然后呢，就是这些的东西呢，都是我家里人给我，亲戚啊，以为我想不开出走了，然后都来看我。我说我出来散散心，看一下那个后面是山，不过有山的地方的人说我们这里是一个土堆，这里有好多露营的，大家看一下啊，有好多露营的，晚上还是挺热闹的。昨天晚上有好几个帐篷都掀翻了，今天他们都来了人，挺好啊。现在我也不去说毛病不毛病，我想要过得好一点，先忘记吧。明天但是不提也不行啊，明天医院去。今天晚上看要不家里人接我，或者说明天早晨让家里人来接我，直接去医院做第5次免疫治疗。感谢大家支持，谢谢大家。